德称福地五三之一。如有物者，孰山五指种见仲尼。仲尼曰：子不谨，前既犯患，若是已，虽今来，何及矣？五指曰：吾为不知物而轻用吾身，吾事已无足，今吾来也，犹有尊，足者存，吾事以物全知也。夫天无不覆，地无不在，吾以夫子为天地，安知夫子之犹若是也？孔子曰：某则陋矣，夫子胡不入乎？请讲以所闻。吾指出。